喜欢去人家家里也是洗澡，然后一整套 SOP 都做好，先卸完妆之后说保养品，哎，有没有保湿的？然后保湿用完之后，哎，有面膜吗？他会先把全身洗完澡之后舒服的回家，因为他住的刚好就是我之前住的地方，对，反正住那一区的都会发大财赚大钱，唯一最早的就医生去那边一直粘一直粘也没有变比较好啊，没有，是因为你的关系，我现在开始会去找你们，我不要。今晚10点，东森综合32频道，小姐不惜地。